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头脑演大设计。对于鸡蛋，相信大家都不会陌生，它是我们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的一种食材。不管是炒鸡蛋、鸡蛋羹还是鸡蛋汤，鸡蛋可以说是万能食材，我们在各大市场、超市中也总是可以看到鸡蛋的身影。而众所周知，鸡蛋是母鸡通过一定周期生出来的，并且下蛋也是有季节性的。有的季节母鸡几乎都不怎么下蛋，但如今超市的供求量那么大，对此有些说法颠覆了我们的认知，说超市鸡蛋不是母鸡下的，这是真的吗？其实现在很多的鸡蛋工厂里面所建筑的鸡笼都是整齐排列的，无数只鸡都被关在笼子里，一日三餐也是有专定的时间，而吃的食物也是按比例精心调制的。唯独有一点与家养鸡不同的是，这些鸡照射的阳光是模拟日光。这些母鸡每天的任务就是下蛋，想要喝水的话也只有鸡头可以伸出来，每天除了吃就是下蛋。母鸡生完蛋之后也不是有专人去拿，而是直接通过传送带将鸡蛋一个一个的都送出去，然后再经传送带将鸡蛋送到自动化设备进行清洗、分类、冷藏、包装等环节。最后一个环节也是最重要最关键的一个步骤，那就是对于这些鸡蛋进行消毒。在这期间还要通过严格的筛选，把不合格的鸡蛋重新进行回收，随后包装好的鸡蛋就可以拿到市面上进行出售了。而这也是超市中鸡蛋为何取之不尽的原因。所以说市场上流传的超市鸡蛋不是母鸡下的，看到工厂生产鸡蛋的全过程，网友们也是直呼长见识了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看完这个视频，我想说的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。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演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演大设计。